台中用这骚霸打 CS， 枪声也太立体了吧！玩的有点累了，休息一下。回来到朋友们，收听这边的喂，有没有看到这条长长的？现在应该是大家会喜欢的单元骚的吧？现在大家普遍都喜欢骚霸，一来是因为骚霸的体积很小，单只摆下去就可以模拟多声道音响的摆位；二来就声音的效果表现也越来越好。我也是开箱过蛮多只骚霸，不管是单只的带重低音的3.1，或是连后环绕都有的大全套呢。这些骚霸呢，主要好像都是专为电视设计，虽然也都是可以接电脑，但好像都比较是附加属性。今天要讲这只，几乎是专门 for 电脑电竞的骚霸 ，Razer Leviathan V2 Pro， 一神最高级的利维坦巨兽 V2 Pro， 没错，就是这个蛇道灯就道的雷蛇。跟 Leviathan V2 Pro 一个开光仪式，有请雷蛇搭档。好，它除了有炫光仪式以外呢，这支还有搭载几个蛮神奇的黑科技。因为骚霸这种产品呢，大多是设计给小型或是方正型的客厅去做的音响系统，大多都是模拟多声道音响摆位，让你在这个空间内来达到虚拟的环绕。但这是 for 客厅，如果你这样在电脑上用，不可能像平常看电视一样坐那么远，去符合这个骚霸模拟的场景。我刚讲之前开的骚霸都是 for 电视 ，Leviathan V2 Pro 这支呢，它是世界第一款搭载头部追踪、人工智慧数波成型，然后先透过前方这红外线摄影机智慧追踪你的头部，然后再将3D 音讯透过个人化数波成型打出去，让你整个人能沉浸在他们制作的虚拟音场之中。这边很多各种专业名词听起来很复杂，就想象这支可以像 AirPods Pro 一样，用它这个前方的小镜头加 AI 定位你的头，可以开启一个空间音讯，依照你的头部包覆一个虚拟小空间的环绕音场，而且它有2种不同的3D 音讯 ，THX Spatial Audio 虚拟耳麦和 THX Spatial Audio 虚拟喇叭。这个 THX Spatial Audio 呢，它就是一种声音技术，可以有更沉浸和更逼真的音频体验。简单来讲，就是一个更进阶的模拟7.1声道，让你可以感觉到声音来自4海游龙、8方云集不同的饺子店。让你可以感觉到声音来自4面8方不同地方，来强化你的观影游戏体验。那即便音讯格式不是环绕音效，它也可以透过模拟的方式，将立体声模拟成多个音响所发出的声音，来达到环绕声的听感。这部分我自己的体验就是，在你的音源是立体声或是双声道的时候，用耳麦效果，人声会更清晰，而且会增加一个空间感。那你的音源如果本身就是多声道的话，用虚拟喇叭，它就会有很好的虚拟环绕音。重点是，这无论是在游戏、电影、音乐上都能使用。像现在很多主流的串流影音，很多影片都已经有提供 Dolby Atmos， 像这种是环绕音效，在一般电脑或者是你普通外接出来的双声道喇叭呢，在你这些设备听起来就是左左右右很扁，真的就是枉费他们这么辛苦搞了一套环绕声。那加上这支 Leviathan V2 Pro 开启虚拟喇叭呢，多声道感觉就有出来，确实有很好的多扬声器环绕感，再加上这颗很具的向下传音式重低音，每打一下都像是在召唤杀虫。在看剧的部分绝对是非常有临场感，真的会有在这电脑前追剧，我被一个大型波圈圈包围，有很好的沉浸感。在音乐表现上呢，最直观的差异就像我刚前面比喻的，就如同每一代耳机版的 AirPods Pro 空间音讯开启，拿来听流行乐还是相当带劲儿的。在玩游戏的表现下呢，我的 Mac 电脑基本都是拿来做设计、做影片的，还真的没有玩什么游戏。那还有想要买个博德之门3来测试一下，结果我的储存空间不够，没关系，带你搭乘我的浏览器时光机，回到我国中时期，来我们一起打一下 CS。这边可以先听看原本电脑内建的声音，就是很电脑，没有什么不好，但也没有什么特别好。再听看加上 Leviathan V2 Pro 的声音。脚步声变得很立体，而且很有方向感。整体声音听起来变得很宽广。而且在台中用这骚霸打 CS， 枪声也太立体了吧！玩得有点累了，休息一下。重点是这个 THX Spatial Audio 侦测真的相当精准。如果我的人在他这个视讯的前方左右移动呢？这环绕音感是会在它侦测到范围内跟着你移动，如果超过这个移动范围，你也会有一种你就被踢出场，怎么感觉没有刚刚这么猛了？会从沉浸感之中被抽离。不管你的房间多暗，它这个红外线摄影机侦测都相当精准，所以音场的包覆感才会这么强。建议是戴耳机听，感受看看，声音会跟画面中的我左右移动，真的很神奇。
当然，除了接电脑以外，也可以直接切换蓝牙模式，对应你其他装置连线使用。蓝牙这边呢，我也推荐连 Switch 掌机打，其实单纯连蓝牙这样子开，虚拟耳麦的效果也是相当不错呢。像在乌贼山这个大厅呢，原本打掌机没有什么感觉，但连这支声音的空间感整个有出来，而且打击声更加清脆明显。这个听感对游戏的提升真的是蛮赞的。我使用这段时间最有感，就是在 THX Spatial Audio 音讯模式下呢，加上它这颗向下传音式的重低音，我只要音量开在50%以上，我整个人就被带走。像我平常都是在我的工作间工作，如果我小孩哭或是夫人叫我都可以很快的云均还有5秒抵达现场，快速的去支援。最近在做这支呢，我整个人就是被包覆在这个声音波波里，外面夫人在叫或是小孩在哭，我都听不到所以有家庭的人，我劝你别用，怕你的家庭失和。出事了呗！好，这支 Leviathan V2 Pro 呢，虽然是 for 电脑的 Soundbar， 但在智慧型装置上也有很好的对应。它没有对应手机的 App， 进入 App 之后，你就可以先看到最上方有个小视讯的 icon， 你可以从这边知道红外线镜头侦测状况，它会用颜色告诉你是否有在这个音场范围内。譬如说绿色就代表我先侦测很完美，你有最好的听觉感受。而如果你有一点超出范围或是快超出范围，它都会变色提醒你。还有可以切换输入音讯，说电脑或是蓝牙，也可以选择音讯输出的方式，就是刚刚说的单纯立体声或是 Spatial Audio 的虚拟耳麦、虚拟喇叭、音绕房间，也可以去调整等化器，像你想要游戏、音乐、电影，或是你喜欢自己来手动加减减，当然都上雷蛇了。Chroma 光效一定要自定一下，搭配一组灯光板才是完美。而且如果你在使用蓝牙模式播放的时候呢，你还可以开启 Chroma 音讯互动，光效会跟着你的节奏动动。地在抓了背。当然，这些东西也都可以在 Soundbar 上面按钮直接去做切换，但 App 有图有文又有说明，操作当然是更快更方便。我觉得它这是最强的，就是 AI 侦测加虚拟环绕音场，就是我所在的空间没有变大，但是因为它的虚拟环绕音场扩张，而让空间感觉放大了。听音乐部分呢，虽然没有办法跟音响厂细腻的人声比，但拿来听一些流行音乐动次动，完全是游刃有余的。然后在看剧以及游戏的表现上，我觉得声音都有很强的包覆感，让你更能融入于其中。这也是一般音响厂的Soundbar去接电脑，它没办法做到的。一般的声霸，你可能要在特定的位置才会有最好的听感。Leviathan V2 Pro 呢，是靠它的侦测，只要你在这个范围内，虚拟音场的效果都很好，帮你包覆了均匀。所以如果你其实没什么在看电视，更常在用电脑的话，雷蛇这次 Leviathan V2 Pro 呢可以参考看看。雷蛇他们喇叭都是系列的，我自己之前有过他们家 No More Chroma， 这系列就是左右声道型，所以这次的外形很帅，这种圆筒套状的，有灯效放在桌上，我觉得挺不错的。No More V2 Pro 跟 V2 版本都还有 Chroma 灯效，适合喜欢沉浸感的人。Leviathan V2 系列属于Soundbar，可以放在荧幕下节省空间，更适合喜欢桌面简洁的人。如果想要最简单呢，就选 Leviathan V2 X， 它就是比较小只，最轻便，可以携带使用。Leviathan V2 就是标准型，有Soundbar，有重低音。如果想要体验环绕音效的，就是要这支 Leviathan V2 Pro 啦，有 AI 侦测加环绕空间，除了硬体上是最顶，科技含量也是最高的。好，这系列呢全部支援无线控制器配件，让你在天气寒冷到墙角90度取暖的时候，也能调整的音量。所以，如果你也是使用电脑时间大于在电视前，又想试试看电竞Soundbar的，我觉得真可以来支雷蛇的利维坦巨兽 V2 Pro， 让它包覆看看。好，更多这次详情我帮你放影片底下资讯栏里，想被包覆的一定要点进去看看。好，今天大家就到我是罗上，并且呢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